小猫，这叫格局，你应该让它往下拉。好，行，你们过去让他往下拉，我做不到，我是一个有良心，不是，我是一个没有良心的人。你们要是良心过不去的话，你们就去让他往下拉吧。多时前那年那又造化，白首同心在一起。若是前那年那又造化，白首同心在一起。啦啦啦啦啦。啦啦啦啦。